20元的森林探险里边到底刺激不刺激、吓人不吓人呢？跟李师傅进去看看哈。反正写的是挺吓人，惊险刺激，感受异国风情。这是入口，走，咱们进去看看啊。哎呦，哦哟，好家伙，这刚进来这是一个什么狮子，这是老虎啊？哎，咋不动啊？嘿。哦，好家伙，这跟鬼屋其实没啥区别。哎呦哈，哦，你看这是一个恐龙还是什么霸王龙还是野猪了？其实跟鬼屋没啥区别，只不过是把鬼屋里边的鬼换成动物了。你看这还有一个眼睛，有很多树。哎呦，还蛮吓人的里边。哎呦，这是什么？这是这个《植物大战僵尸》里边的食人花吧？你看看，好家伙，这也是。哎呦，好呀，这有一个。绿色的怪兽嘞，哦，可以，哎呀，你看这上面还有大蟒蛇了，你看看，哎呀，好，哦，可以，不错，这也是食人花，哦，哎，真的哈，你别说，就是这种的，就比较适合想感受一下鬼屋的氛围，还胆子比较小的人，哎呀，这是一个大猩猩，你看看，哈，啊，哎呀，这是个什么？这是什么恐龙？什么？啊，这也是个小恐龙，这是什么花？什么太阳花？啊，这底下还有一个小恐龙，这你冲着地干啥呢？哦哈，哎呦，这边比较亮哈，这边这个这边的植物可能是比较需要光是吧？应该是，哦，可以，哦，这是个什么玩意儿？哦，这是些大蟒蛇。底下一些小恐龙，哎呦呵，这还挂了个假的小蛇嘞，嘿，好，可以，哎呦，啊，这就出来了，这个20块钱的话，我没法评，怎么说呢？哦，挺好，走，我们去下一个鬼屋。